大家好，我是大宇。今天礼拜四下午，刚好今天有时间啊，顺便去把车保养一下。大概我这个拖拉机有好几万公里没有保养过了啊，也不记得具体是多少公里了，反正就保养的次数很少。再加上我现在听见这个，我踩刹车的时候啊，听见这个刹车片刮这个刹车盘的声音好像有异响啊，我估计是这个刹车片也要换了啊。再加上10月份马上要年检了啊，所以提前把这个保养做一下，下个月到时候好去年检啊。这个修理厂生意真好，太忙了啊，全部是车。I'm feeling good. I'm feeling good. I'm feeling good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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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od. I'm feeling good, good. Yeah, yeah. 爱你没睡，爱我憔悴，爱你的头颅被我看透，但我只想跟你醉。爱今天约会，爱看着你对，爱不是我太肮脏，是这画面太美。看我这个盘被刮花了啊，刮成这样子了，好深的痕迹。I'm feeling good. I'm feeling good. I'm feeling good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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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od. I'm feeling good. 这感觉是现在。这么快啊！这个东西怎么看？怎么坑坑洼洼的？这里面还多。录个视频下来就知道了。没有，我不是为了干嘛的，我就是拍视频玩来的。刚刚花了两个多小时啊，做完保养，就简单的做了一下，换了一下机油，然后把这个后轮的刹车片给换了一下，也不知道这个刹车片是怎么回事啊，这个上面凹进去2个槽啊，估计是应该进去的那个石子了，刮花了，刮伤了，所以先就把它换掉。然后那个空调的滤芯啊，空气滤芯器啊，那个东西就吹了一下啊，没换掉，总共花了420块啊，还好